这怎么了？啊、怎么回事啊？小姐，怎么了、啊？少爷、啊，啊啊、你。 美人仙子，多谢搭救。爹，仙什么子啊？这一看就是个大妖。大妖大，大妖！保护大小姐，快、啊、快！保护老爷，小小姐。小姐这位姑娘有见识啊，还知道本座是位大妖，不愧是内位选中的人。不过从今日开始，你的一切。 全归我儿了！啊，快保护大小姐！ 快跑！ 胆子挺大的嘛，你不怕我吗？我才不害怕你呢！你杀不了我的，我命不该绝，我还要勤见山川日月、四海星辰，不可能今天白白被你杀了。是吗？可惜你体内的异光注定会给你和你的家人带来灾祸，让你被妖族穷追不舍。你觉得你还能看见日月山川吗？ 你是何人？专治你这种为祸人间的大妖，猎妖者陆离。 区区蝼蚁，竟然还敢跟本座作对！蝼蚁又如何？敢撼树者，亦敢撼天！找死！好狠！罗 <laughs> 生，你来干嘛？好久不见。难不成这个自不量力的家伙？ 是你的徒弟。我告诉你，就算有你的阵法加持，这个蝼蚁也是送死。是吗？那就劳烦你睁开眼睛看看，他是否是个蝼蚁。嗯啊 看来一切都在计划之中。只能使用各自选择的兵器，不能用任何法术或符咒。 这些弟子，可有几个身手不错的？阿西、陆离、柳梢，都算其中的佼佼者了。陆离，在，我看你赢得轻松，分明尚有余力，不如你和大师兄杜明冲比试一番。最终胜者，我，本侯将满足他一个心愿。 还等什么？开始吧！弟子遵命。大哥，放倒他！柳梢<少>，如无意外，柳梢那边就算能打赢其他弟子。 最终也会碰上阿西。现在主上给出了机会，要保住柳少的话，这一战我非赢不可。让我看看你的真本事。 雪，你怎么了？柳梢呢？他替我应战，我不放心。柳梢不在这儿，我带你去。 柳梢，柳梢，柳梢，一个绣花枕头，要能耐没能耐，要修为没修为，也敢妄自出头。我这是银丝蛇鞭，凭你也敢躲？啊、阿七小姐，都是我的错，你不要怪柳梢，跟柳梢没有关系，都是我的错。啊、给柳梢求情，凭你也配？下贱厨娘的女儿，永远都是下等人。 活该被人踩在脚底，进了侯府就想逆天改命，反正你的下贱爹也不在乎你的死活，哼，赔点银子便是，还敢攀着这绣花枕头来挡我的道，想我饶柳梢，行，你自断双臂便是，或许我能放他一马。 什么？凭什么？刘少。 你没关系。知了。你未曾经历苦难，不曾受过折辱，不懂良善之女，你和我们不一样，你不知道吧？ 像你这样的人，才是最可悲的。哼，你还教我做人，凭你也配？小雪的双臂，我还偏就要。嗯、刘光展的建议是什么？我有三尺锋，斩尽不平时，这就是刘光展的建议。 对于高高在上、随手撒钱、不知人间幽谷为何物的柳大小姐来说，太过于复杂。我有三十封。啊、斩尽不平事。 你的手已经废了，像你这种人，不配做武阳侯府的弟子。流光斩，柳梢，柳梢，柳梢赢了！柳梢，柳梢<双><双>，柳梢，柳柳柳白风师姐，我有没有看错？刚刚柳梢使的好像是主上的流光斩。 师兄，哎呀！你，杜师兄、哎，你腿没事吧？我刚才只是起开，这不能算。我和他重新来过。比赛的规则是不能离开太极台，你已经输了。重儿，你太大意了。这次一向狡猾，我和他重新来过。哎呀！住手！重儿，愿赌服输吧。不过陆离，要不是你大师兄没有竭尽全力。 你也未必能赢。是是是是，我怎么可能打得过大师兄呢？杜师兄，承让。哎，主上，刚才你说赢了可以获得一个愿望，说话算数吗？当然算。你希望我替你完成一个什么样的愿望啊？任何愿望都可以啊。任何都可以。弟子陆离，弟子想要让。 启禀主上，女子比武胜者已经选出，正是柳梢师妹。哦，是吗？柳梢，你赢了。回主上，我不仅赢了，还练成了流光斩，不用像金叶子一样被你捏得粉粉碎了。你既然赢了，嗯，这，哼，今年的弟子可比往年的要有趣多了。 陆离啊，你刚刚说你的愿望是想要什么？我弟子，弟子弟,弟，弟子和王翦亲如兄弟，求主上开恩，晋升王翦。谁？我，我过来，快点。 马上，马上，有情有义，好，我准了。谢主上，谢主上。刘少啊，那你呢？你可有什么心愿啊？还请主上给小雪一个机会，以她的能力，已经超过府中许多弟子了。快来，快来。 真的吗？好，今日本侯高兴，都准了。谢,谢主上。